呢段时间我真系好辛苦，我强忍住眼泪，强忍住对你嘅思念。你离开咗我之后，每逢星期六、星期日、假期，甚至乎每日放工之后等你嘅电话，等你打俾我，问我食咗饭未，使唔使陪你一齐食饭？呢种感觉，我就系顶唔顺啊！我好辛苦啊！不要想太多，留恋在漆黑的一个，独自在困倦，记忆不知晓，都已在那方，明明甚至是个局，这秒钟留下，迎接着满日的片段。忘记别离，忘掉爱，曾属于当天的路，曾是爱，曾是那样残酷。忘记别离，忘掉爱，仍活着今天的路，曾是爱，无分彼此的晚餐。